大家平安。平安。看到我摕这介奇怪吼，这什么货？啊？这什么货？什么啊？这扁球啊，迄吗？毋是，有一点仔成啦吼。无啦吼，这是阮插花咧用的破雨伞。啊，本来是要找一种插花咧用的，伊叫做令草吼，伊迄是中是空的，吼，迄个甘草，毋是甘草，是一种草啊，伊的中空，中是空的，吼，啊，迄含圣经的蒲草类似，吼，就是有一种草啊，长长散散，啊，中是空的，啊，会当摕来变篮啊，啊是。有个人讲变树啊，变啥物货，就变会用日的物，因为伊中是空的，所以真轻会当铺伫水的顶面。嘿，啊，因为我无走去迄个花店找无去面找，敢走去阮咧运动的所在，拄好有即种吼。啊，迄个形就是安尼，即个位真长吼，啊长长，啊伊搁内底空的，啊所以古早人会家摕来变做篮。变做篮吼，啊，因为这甲咱今仔日要讲的故事有关系，啊，所以我找一身我找足久的，哦，古早有买一身迄个红鞋啊吼，买一身迄个洋娃娃吼，毋是洋娃娃，就是一身囡仔，无穿衫的，啊，条件买查甫囡仔有小鸟的，啊，我会记迄身买足贵的，550块，大概圣诞节看到耶稣的出世。啊，无着摩西的出世，啊，无着迄个啥撒母耳都会去用着迄身，啊，毋知是招人，啊，毋是准无看吼，啊，袂要紧，啊，咱今仔就是会有这个角色的吼，来，啊，大先咱来试看卖啊，你若听着，哇，你会感觉安怎？什么声？红鞋啊声，啊，叫看卖啊，啊，查某敢有共？共款嘛，约袂出来哈，对毋对？啊，毋过，什物款的声会甲你讲，迄个囡仔是刚出世啊，是3、4个月吼？比如讲，啊，头，啊，有啥物无共？比较大声，啊，什么样子的孩子比较大声？男孩子。哦，男孩子，啊，佫有无？当生出来一定安怎？较细声嘛吼，啊，较大汉就较大声，对毋对吼？哦，咱今仔的故事吼，咱今仔题目毋知啥物人有先看。嘿，安尼以后我免印啦，咱两个看就好啊。无影啦吼，嘛是会乖乖印啦吼，下一次会跟食来。今仔咱要讲米利暗，伫圣经内底有一个女先知叫做米利暗。啊，伊就是摩西的阿姐，吼，摩西的姐姐叫米利暗。啊，其实大部分会讲到摩西的代志，啊，但是因为我伫即季内底，第一个我就是拜汉娜，吼，撒母耳的老母。啊，咱要讲起伫旧约内底真侪伟大的女性，啊，遮个伟大的女性有啥物通互咱学习的机会？吼，啊是讲有啥物特别的所在，互咱来学，吼，像汉娜。啊，搁过来就是我第二个讲啥物啦？阿伯连汉因某叫做啥物？撒拉，伊本来的名叫撒来，哦，改做撒拉，意思是啥？万国的老母，吼，上帝甲伊改名，吼，像阿伯兰改做阿伯连汉，是多国之父，吼。啊，今仔即个就是米利暗，吼，米利暗。啊，新的翻译本叫做米利安，较水一丝啦吼。其实嘛无差啦，咱都知影迄个就好，因为翻译的名本来就是安尼。今仔个故事出来集记，对第2章开始吼。啊，因第2章、第3章是重点，啊尾我就会跳去中1点啊，后壁1点啊，啊无一直讲袂了吼。嘿，来，古早，埃及的所在。有一个民族住伫因遐，啊，因为人哪来哪济，煞互迄个国王叫因做奴才，吼，啊，伫人的国家内底做奴才，就是互管嘛，日子就足歹过吼，像较早讲咱互日本仔管，啊，阮是拢无互管着，所以毋知影吼。但是
皇冠的人就会感觉无自由，吼。啊，所以伫迄个时阵出世伫迄个所在的人，以色列百姓是真艰苦，因为法老王埃及的国王叫做法老王，啊，法老王吼，伊想讲啊惨啊，啊这个奴才啊吼，佮足够生吼。咱即马看咱的社会嘛是吼，你看迄伫顶头的，啊拢生迄一个，啊无就无爱生，啊下骹担产白菜的，遐贩夫走卒，大概生着3个、5个、7、8个吼，所以亲像安尼，啊这奴才啊拢足粗勇，啊足够生炭，啊虽然法老王用真侪真歹的命令，啊就是叫因去做苦工，哦叫因去起仓库、去城墙，哦啊去做庄啊，啊一日到晚甲因母甲因。甲因安那要消耗因的精力吼，但是足奇怪吼，啊，即个民族就是安尼吼，啊，上帝咧保守，所以伊无因为安尼人减少，反倒安那，逐个拢足粗勇，啊，所以拢生炭足济，哇！啊，即个埃及王就真无爽快，嘿，平安哦，朋友啊，赶紧来坐咧。嘿，袂要紧，等恁坐好啊。大家头前诶，来，前面了一下头前诶，嘿。即个埃及诶法老王，伊就下一个真夭寿骨的命令，就是叫迄个以色列百姓的产婆来。哦，咱知影古早生囡仔拢是叫产婆嘛吼。我甲你讲哦，你即摆若吼，恁咧。以色列百姓查某人啊生囡仔吼，你若去啊生囡仔哦，生出来若是查甫的，就甲定了死，哦，足残忍的。啊，若查某囡仔留咧做祖干，吼，是大汉足好用的，咱做祖干啊吼。哇，这王啊，这个命令，你若无听命令，你安那，你撞头呢？吼，但是这两个产婆吼，伊是敬畏上帝，所以伊知影袂使，上帝袂使互伊安尼做。啊，但是。你违家王的命令危险吗？真好佳哉！上帝互伊有智慧，伊保守这个囡仔，一个都无甲电死。然后过几日报过，王甲叫去问讲：啊，你神啊，太拢搁互查甫囡仔活落来？哎呦，王啊，你毋知吼？啊，你咧，恁埃及人的查某人吼，较好命，啊，所以生囝拢生介久较生出来。啊，人遮个较粗勇的以色列百姓吼。哦，遮吼，若讲话要生吼，走来叫阮，啊，阮去到地讲，啊，人囡仔生出来啊，哦，啊，阮是家己斗脚手安尼尔，所以阮无法度家己定落死，哦，哇，啊，国王嘛无法度伊呢吼，啊，人着有影较粗勇，我听讲古早生囝哪生两个吼，啊，即马着无遮尔简单啊，相款，啊，埃及人的查某人同以色列的查某人都是无共款，啊，所以国王就真是生气。安尼下班，竟然是生后生，就甲我等落去溪啊，饲鲈鱼。尼罗河，埃及上大条的就是尼罗河，尼罗河就是足侪鱼，足侪鲈鱼吼。啊，当然有一个所在啦吼，特别济，也是安那讲国王下命令讲生后生，就爱等落去尼罗河。啊，若无互兵仔顺着，就是安那害死。哇！你甲看，这家户户若有大巴肚的，是毋是安那烦恼甲要死？吼，所以咱若有一个家庭讲伫要生囝，本来是足快乐、足欢喜的。但是接到即种命令，啊，古早也无像咱即摆超音波，也知影伊讲的也无的，对毋对？一定着爱等候伊生出来，才知影查甫啊查某的。一般生囡仔是足欢喜的，不管查甫啊查某的。但是即个命令落来，就是你若生着查甫的，规家伙着烦恼甲，对无？请问你，倒一家伙爸母讲会甲生出来查甫婴仔摕去等客哩？一定无的嘛，一定是偷偷仔饲，偷偷仔养饲啊。但是囡仔会安那，一哭啊，哇！国王着叫兵仔安那，逐礼拜踮啊巡街吼，踮啊巡过来巡过去，等下即装，等下即装，等下即装，啊若去互巡着，听着囡仔咧喊的声，着撞入去啊，哦，啊囡仔着抱起来看。查甫囡仔就安那，就掠去啊！啊，迄老母一定毋甘的嘛，会当啊救，会当啊囡仔幸我啦。啊，尾啊，就是，毋是老母用拍着伤，就是用刣死，啊无就是刣囡仔。啊，所以规个以色列百姓伫遐是足悲哀、足凄惨的。哦，迄段时间
相当侪个囡仔受损害。伫即个时，以色列百姓12个族内底有一族叫做利未族，利未族就是这死落来迄族，就是因专门咧做服侍上帝的工作。伫较早上帝的长辈，咱讲会幕咧做服侍的工课，因是祭司下面的人。哦，祭司就是咧带人敬拜、献祭、创什物会。即个利未族，因的家庭内底有一个大汉后生叫阿伦，第二个叫米利暗查某囝，老母即马搁大要生囡仔，足欢喜的要听候一个囡仔出世，生出来煞查甫的。袂种欢喜，就先惊起来哭。但即个囡仔要安怎？偷偷啊藏咧药，一定安怎毋甘家照明连互死的。你若细汉，当咧细汉咧喊我较细声，哪大汉就哪大声。所以当老爸甲即个兄哥出去做工课的时，老母甲即个阿姐米利暗伫厝里，所以老母若咧无闲，米利暗就咧紧紧看即个小弟。若小弟伊就赶紧的走起啦，跑起来，咻，忙好，等下互听着。所以就安那，逐摆若小弟咧吼，伊就赶紧去关窗仔门，赶紧甲烧，惊互知影。这足疼小弟，老爸老母嘛，逐日拢咧提心吊胆。毋知当时即个囝要互发觉，当然厝边隔壁知诶，逐个拢嘛点互相相顾，对无？拢以色列百姓，但是就是惊去互迄个法老王诶兵顺着，哇！所以有一摆，当米利暗出去外口诶时，伊看到街仔路有兵伫遐一家伙入去咧顺，了着听到迄老母嚎甲足凄惨，安尼咱着知影因兜诶查甫囡仔去互敲着。所以就看到一个兵掠一个囡仔，一个兵咧杀迄老母，伫咧涂骹伫遐吼，就要甲迄囝掠去等迄溪仔嘛吼。所以米利暗就惊到要死哦，赶紧来走转去因兜，甲伊妈妈讲：妈，咱迄隔壁迄阵囡仔去互掠去啊！两个母仔囝足烦恼，就是即个小弟，即个足古锥的小弟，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哇！迄囡仔饲到3个月，佮哪吼哪大声。哇！即声老母拢知影，藏袂牢啊！要安怎想办法？因不时地祈祷，上帝啊，你互阮即个囝，求你保守即个囝，求你互阮知影要安怎用。所以上帝互即个老母真聪明，伊就走去溪仔边割草。圣经讲蒲草，就是我咧讲的迄个草会当变做篮啊，中是空心的，会当入空气的，所以去割足侪迄个草转来，就老母含查某囝安尼好，较紧的变一骹篮，佮做一个挂，然后篮变了，搁爱家己安那抹啥物？抹迄个淡仔干，为古早看淡仔干，咱即马就讲像抹油漆安尼啦，淡仔干会防水，伊个篮变做火，迄中会芳，像安尼有小可有芳，迄淡仔干家抹落就安那，就水就会走入，就甲迄个篮安那抹，互伊水就走入，然后就甲查某囝讲，咱的小弟会当搁藏啊，咱着爱家己安那放个篮，家己摕去溪仔边。看会当去互好心的埃及人捡去的。假使若有埃及人伊袂生，伊捡到即个囡仔，点知伊会出伫疼，甲伊收起来，安尼咱的小弟就袂死。所以因着一面变一面祈祷，一面变一面祈祷，等候用好的时，老母就找一个时间，用也是讲较下晡啊，较无人，咱来安那甲小弟放。就伫遐甲囡仔饲好饱饱，互伊困，用巾仔甲伊包咧，就放落迄个篮仔内底，篮仔顶藏咧，了安那顶头就摕几领阿查衫放咧，囝仔要来去溪仔边洗衫，就含即个查某囝安那，带咧2个人出去，一路行，佮看到兵仔来，因老母惊甲皮喘，哇！即个时兵仔人，你去倒？我要去。
哇！这阿姐就讲妈妈，啊咱毋是要去洗衫，紧的啦，行啦。哦，行一个吼，险险讲袂出话安尼，啊就伫遐两个母仔囝，摕伫骹篮顶头一挂杂衫，摕到溪仔边去。迄条溪就是埃及上有名的尼罗河，吼，就伫遐一直吹，一直吹，吹到一个所在有真侪芦苇、芦池，吼。芦苇就是伫个溪仔，讲踅伫溪仔边吼，啊就将迄骹篮家揩落去，放落去水里，伫芦苇底仔的边啊，就伫遐母仔囝一直祈祷，上帝啊上帝啊，求你保守阮的囡仔，求你保守我的小弟，上帝啊求你保守伊，互伊活落去，因为王的命令就是查甫囡仔拢爱死，就伫遐。伊真艰苦心，老母要将囝放落去个溪仔水，迄是足心足艰苦吼，因为明知影囡仔放落，毋知会死会活。迄种老母甲囝迄种个心，迄离开的艰苦，但是不得已都要安尼做，因只有求上帝，上帝啊，你保守，上帝啊，你保守。啊！伫即个时，即个阿姐米莉安就伫遐甲妈妈讲：“妈妈，你转去啦，我踮遮顾，我踮遮顾看小弟有互啥物人抱去无？啊是吼会安那样袂？我踮遮。”妈妈讲：“啊，你甲伊较远诶，远啊看，较袂互知影。吼，好，啊，祈祷哦，祈祷哦。妈妈，你先转去。啊，就伫遐老母先转去。”啊，即个阿姐就看迄个篮伫迄个芦苇中遐，去远啊一直看，一面看，伊就一面祈祷，上帝啊，伊活落来，求你互我的小弟活，求你保守伊。啊，想袂到迄溪仔水会顶动，吼，本来老母家己放伫迄路顶仔边啊，迄搭遐，啊煞会对溪仔水安那，本来想啊路顶仔溪掉咧，但是水咧顶动，煞一直流。慢慢啊流，慢慢啊流，慢慢啊流，一直流过。啊，阿姐伫路林安小弟迄个篮伫遐，啊伊一直流，啊伊就一直对，一直对，一直对。啊，两个目睭金金咧看迄骹篮，结果迄个路，迄个篮互水一直甲伊流过、流过、流过时，迄个大姐若是安尼，伫路边一直行、一直行、一直对、一直对。对啊，到一个所在，啊，看到迄个篮佫徛伫遐个芦苇的边啊，迄时上帝啊，你保护我的小弟，求你保护我的小弟。拄啊祈祷的时，听到一群查囡仔咧笑的声，哇！因为伊是立伫遐芦苇啊的下骹，伊嘛毋敢安尼好，足明目张胆咧看吼。所以伊听到迄个声音的时，就看一个，哎哟，原来是法老王的查某囝，公主来溪仔边洗身躯，吼，因较早有迄落例，公主来到溪仔边洗身躯，哇，啊几个查某囡仔，啊有诶摕衫裤，啊有诶摕面巾，啊有诶可能摕香水，摕啥物货，哇，啊公主安尼一顿查某囡仔谈公主在讲话，后遐个宫女，遐查某囡仔。啊！伫遐安尼，当公主行到水边的时，啊遐哪有一空篮？你去甲摕过来我看。哦，当公主看到啊遐哪有一空篮？啊你去甲摕过来我看。啊就一个查某囡仔就过去啊，我就甲迄个篮捧过来。哦，迄个时阿姐米莉安伫边啊，一个心脏就要跳出来吼！我的小弟。我小弟有发觉啊，安尼要安怎？安尼要安怎？上帝啊，你着保护伊，你着保护伊。啊，当迄个查某囡仔将迄篮摕到公主的面前，公主伫遮，迄个公主安那？啊，这是啥物咧？啊，掀起来讲，哎哟，那一个囡仔，哎，囡仔看到西份人怎？哇！一直吼啦，哇！一直吼的时。即个公主吼，伊怎啊那？迄个心愈陷有迄个老母的疼，
伊怎啊伸手去甲伊抱？哎呦，笑，毋通好，笑。哇！啊，伊一直甲伊笑，啊，个人的，哎呦，啊，你哪煞会笑呢吼？哦，啊，这公主怎啊感觉讲，这个囡仔嘛真古锥吼，啊，拄啊伫遐咧揽这个囡仔耍的时，迄个米伫遐阿姐安那，伊伫遐察言观色，伊大声是惊到要死啊！我手直去互发觉，但是看到公主伸手甲伊抱起来，听到囡仔嚎甲呢，公主咧甲伊笑的时，伊随时就知影安那，公主介意这个囡仔。哦，伊就紧来走去头前。哦，讲公主啊，请问吼，你敢有想要请一个啊尼某，甲你邀这个囡仔哈？公主讲啊对吼，我嘛袂晓饲囡仔呢。哈，真好。哦，这个囡仔有够古锥，这个我要爱，我要甲伊收起来做我的囝。你去甲我请一个希伯来人的查某人来做伊尼某，因为公主讲。我看即个囡仔是希伯来人的囡仔，对无？因老爸发号令讲，所有的查甫囡仔等落去啊。但是即个囡仔足古锥，我要爱。所以当因大姊走出来甲伊讲：公主啊，你敢爱我去甲你请一个人来甲你斗饲即个囡仔？伊讲好哦，啊你较紧去，啊我会互你工钱，吼，你替我去请一个尼某来。哇！你想即个美丽阿妈啊，即个阿姐啊呐，好，你走哪咧飞咧啊呐？三步做两步行，咧大细步一直走，转去要安那？要找老母。你想伊敢会去找别人来做尼某？对啦，伊绝对去找老母来做尼某啊，对毋对？我走足紧的，好，我走哪飞咧啊？到因兜一直叫妈妈。妈妈想讲系啦，是囡仔叫我发觉啦。啊，啥物代志？妈妈你紧来，我甲你讲，弟弟安怎？弟弟叫公主救去啊！赶紧行，公主要请一个尼某，你来做伊的尼某拄啊好。好，因两个一路走一路安那，感谢上帝。好，上帝保守咱的囡仔。哇，一路感谢。哇，足欢喜的。啊，走到公主的面前，伫遐。公主已经抱迄个囡仔安那，足欢喜的，足介意的，哇！牵迄个手竿仔，喙笑目笑，然后安那，即个囡仔是我对水面甲伊安那扭起来。哦，咱讲是讲对水面抱起来，啊，但是圣经写是写讲，我从水中把它拉出来，哦，我对水面甲伊扭出来，哦，翻译是安尼写，所以我要甲伊号名做摩西。就伫遐甲伊讲，哦，我米莉暗就传老母来啊吼，啊，就来讲公主啊，哦，即个是尼某，足够用囡仔的尼某，当然总要要你家己的囝嘛吼。哦，安尼哦，你甲囡仔抱转去，你替我甲伊养饲，我逐个月拢会叫人摕工钱互你，逐个月拢会叫查某囡仔摕物啊，摕食的、摕穿的、摕用的去恁兜互你，哦，所以你甲我饲到长年。我要甲伊带入来王宫，做我的囝。哇，满心大欢喜。但是掠准伊的囝会死，结果上帝用一个无共款的布来互公主将即个婴仔捡起来。然后公主甲伊讲，我要甲伊号名做摩西，因为伊是我对水面扭起来，所以请你甲伊抱转去饲，直到伊长年，吼。因迄个时代长年拢差不多2、3岁，哦，就是讲会晓家己食饭，会晓家己吼，简单的自理，安了，就带转去。以后真正是抱转因兜了，足大方的啊，毋免惊，毋免惊兵啊，因为安那这是公主的囝，啥物人敢来甲伊，对毋对？然后逐个月阁有兵啊，阁有宫女送工钱来，哦，送囡仔衫来，送食物来。所以伊就安心来养即个囝，啊，养到2、3岁。啊，伫即个中间，米莉暗时常去感受着上帝，安那保守即个小弟。虽然伊嘛知影即个小弟大汉，就爱送转去王宫。啊，年啊到2、3岁，长年了，啊，老母甲大姊甲老爸兄哥拢足毋甘的，因为安那，因为时间到啊。
就是爱送回去王宫互公主，因为公主讲要甲伊正式收伊做伊的囝，所以让他成为养子。对打以后，这个摩西就正做伫王宫来长大，伫王宫长大就是等于安那，含国王遐其他的囝相像，你会当受尽上好的教育。伫王宫就是教育上好的，你会当读足侪册，你会当学足侪技术，骑马啊、射箭啊，你著小台啊，所以咱若圣经一直读落，你著知影，甚至摩西学真侪建筑，伊敢起城，伊学真侪军事的代志，伊学真侪，伊来做一个王子，应该爱有的技术，伊拢有。并且若读历史，会甲咱讲，迄当时伫法老王的手下，既若王无后生，因小妹后生会当煞接王位，所以差不多是拢受真好的教育，受真好的教育。但是米利暗甲伊老母对甲即个小弟2、3岁送入王宫了，因就安那无阁有机会看到小弟。因为伊住入去迄个足大间、足水的王宫，因遮是做奴才、做祖干的人咧住的。但是因时常会安那会业目看王宫，我的小弟、我的囝伫迄搭遐，就时间一冬一冬地过，甲咱听着讲，因小弟哪来哪缘投，哪来哪聪明，哪来哪得人疼，哇，亲像真好的代志。但是过足侪冬了，竟然阁听着讲摩西拍死一个埃及人，所以法老王要追究伊的罪。哇！摩西惊到要死哦，一直走，走去足远的米甸。伫遐，即个阿姐心内嘛足艰苦心的，等伊牵因老母、老爸、兄哥听着讲，因的小弟摩西去杀死人，所以五不二三章，就爱逃亡去到真远的所在。伫遐，因的心足艰苦，就除去祈祷以外，因啥物拢袂当做，因就求上帝保守，求上帝。因想着讲，细汉的是上帝安那拯救伊，上帝啊，求你保护伊。伫遐，米利暗有关对上帝有信心，而且伫因细汉的时，因的祖先就甲因讲咱所敬拜的耶和华上帝，有应允咱的列祖，讲有一日要互咱这个子孙去到一个老年甲密的土地，伫遐来自由敬拜上帝。所以虽然因亲像真侪摆真失望、真苦叹，日子足歹过，但是米利暗伊时常咧甲伊的这同族的以色列百姓，时常咧甲因讲即个代志，讲咱对人会失望，对人会绝望，但是咱的上帝绝对无互咱绝望，因为伊甲咱的列祖安尼讲，有一日绝对要互咱离开即个做奴才的土地，去到一个真水的所在来敬拜上帝。就伫遐，咱爱对上帝有信心。即个应允是上帝讲的，上帝一定会成。所以虽然因伫苦难中，嘛是搁咧做人的奴才，日子嘛是足歹过，但是犹原对上帝有信心。就伫遐一冬过了，搁一冬，搁过40冬。40冬对咱来讲，毋知偌久40冬以后，伊听到一个消息，讲摩西转来啊，搁走去国王的面前，甲法老王讲，互我的百姓走，通去自由的所在敬拜上帝。迄个国王讲，你咧讲啥？我管他你啥物上帝？迄个国王就足歹安尼哦。哇！当米利暗听着讲摩西转来，佮走去王的面前讲，阮的上帝讲，互我的百姓走，离开即个做奴才的地，去到自由的所在，通敬拜我。我就伫遐，米利暗听者有够欢喜的，那好强强要跳起来，伊讲，哇！这是上帝的大作为，这是上帝的大权能。无我即个小弟讲较歹听的，等于死去，佮活起来。40冬拢无消无息。走啊倒转来，竟然是做即个大代志。
啊，就伫遐，我中要单独以后咱会阁讲，就是摩西对第一届踏入埃及，对法老王讲，耶和华上帝安尼讲，互我的百姓离开，通去自由敬拜我，一直到真正带百姓出去的时，是经过10个灾难，伫降伫埃及，吼。啊，所以每一个灾难的时，拢有看到上帝神迹奇事咧发生。就伫遐米利暗拢一再咧鼓励以色列百姓，鼓励遮查某人，鼓励遮囡仔。哦，上尾啊，摩西带因出埃及的时，因逐个人拢看甲惊着，因为安那上尾啊出埃及的时，偌济人你知无？200万，200万呢。咱台南市总啊，共啊嘛，才60-70万人尔吼，60-70万尔吼。你甲看，差不多台南市的2、3倍吼，200万的。大人、囡仔、查甫、查某、老人，啊，搁一大堆精生，吼，牛啦、羊啦、马啦、骆驼啦，吼，啊，一堆安尼，当伫迄个红海边仔时，米利暗一直咧鼓励遐囡仔讲，着爱勇敢，着爱向前行，咱要去到头前迄个老年甲尾的所在，伫遐通来敬拜上帝。就鼓励遐查某人，因为查某人较紧失望，较紧伤心，较紧软脚，哦，行遮久啊，要到啊，我要倒去做路财好啊。毋通，咱着爱向前行，头前会当自由来去敬拜上帝。就伫遐到伫红海，咱拢知影，过红海是一个足大的事业。到伫遐头前有海，后壁有追兵，以色列百姓惊啊要死，讲安那？头前也死，后壁也死，啊，他是要安怎死？哦，伫遐足烦恼的时，啊，摩西甲因讲安那？摩西就徛伫关键的所在，甲百姓大声甲百姓讲，免惊，徛好定定。今仔日恁要看耶和华恁的上帝，安怎为着你做战争？今仔日要看上帝为着咱来作战，咱啥物拢免做，徛咧看就好。就伫遐摩西。举起伊个管啊，伊就听上帝的命令，管啊记落去，红海就分开，逐个人目睭拢合大泪，海水会分开，佮变中一条路，迄海水拄啊像咧玻璃，我徛安尼，哇，就伫遐所有人拢对付。对，所有人拢对迄海底、大地行过。就伫遐200万人，你看要行偌久？吼，行过，大人、囡仔、老人、少年的拢总过，精细拢总过。哇！埃及兵队啊到迄个红海的边啊，讲因会当行过，啊无咱嘛来甲行过。所以所有的啥物，埃及的兵啊、战车、马，吼有诶无诶，几啊百个、几啊千个，嘛拢撞落去，结局咧。上帝叫摩西关啊起来，佮家起海水，规个水，哇！所有的战车兵马拢总淹死了。哦，就伫遐，所有的百姓拢目睭看到上帝到作为，就伫遐摩西就带因安那学了上帝，感谢上帝。所以有一篇摩西的祈祷有够水，但是摩西的祈祷完了，马上刷落去。哦，米利暗就摕一个鼓，哦，因较早的乐器，就招一大群的查某人，哦，几啊十个、几啊百个，咱安那一面拍鼓，一面跳舞，一面安那学了上帝。因伫遐大声来讲，学了上帝，伊得到上大的胜利；学了上帝，伊得到非常的荣光；学了上帝，将歹人的对敌的战车、兵马拢甲ฮ็入海面；学了上帝，拯救阮搭要去安那，要去新的所在，自由来敬拜上帝。啊，所以伫遮米利暗一摆搁一摆来教示，来帮赞，伊的小弟摩西来教示遮以色列百姓，特别是遮查某人、遮囡仔，伊就甲因讲，咱着爱听上帝的话，咱着爱去到一个新的所在，会当，互咱的子孙自由来敬拜上帝。啊，所以米利暗是一个真有智慧、佮真勇敢、佮真信靠上帝的查某人。咱的故事到遮，多谢。